Arctic Blue 北极蓝，真是超级美，我太喜欢这种颜色了。现在太阳已经出来了，我晚了一点，所以现在镜头下面它们有一点偏粉，没有显示出它的薰衣草颜色。你看这一朵被阳光遮了一点点，它的那种薰衣草色就比较明显一些。现在大概有50%已经开了，实在是美。这一颗比我其他的开的稍微晚一点，今年的花朵没有去年的硕大，但是今年的花量比去年要多，非常的多。这个也是去年春天种的，今年是第二年的树叶。好，我给大家看一下这棵树叶的整体情况，因为我是从下往上拍，所以相当于只拍到了它的一个侧面。这是在我们家的一个小山坡上面，全阳，紧挨着 Blinda Splash。这个颜色真是美得让人心动，而且今天早上刚好下了一点雨，现在上面还有水珠，这个非常难得。今年南加的天气真是有些反常。我们来看，你看这个叶片多么健康，尽管今年南加像西雅图一样下雨下个不停，早春的时候它一点黑斑都没有。这是也是一个应该保留的品种，每个院子应该都要种上一棵，和情歌还有 Violet Pride 紫色骄傲都是花园里不可缺少的品种。如果你喜欢这种蓝紫色系列的月季的话，因为它们实在是太美太好看了。我的园丁这一个月一直在割草，所以背景会听到轰轰的声音，如果是有鸟叫而不是这种声音就感觉更美了。看一下我这棵北极蓝，今天是5月8号，这一棵开了至少有一周了，中间前两天经历了大风大雨，看状态还是不错，好多花。北极蓝总体来说还是算比较耐晒的，但是花朵开久了是有一点点会被晒焦的。花瓣你看看这一朵就有点被晒焦，但是没有关系，看现在它花多花量大，你看多美。中间那一朵开的最早被我摘了，看现在还有多少花苞没有开。其实它的单花春天也挺长的，我觉得至少4-5天以上还要不断的有花看，所以它的花期是拉得非常长的，开到最后就是一个大花球。而且它有一个特点，它的花色是变换的，我觉得不同的阳光不同的种植环境它都有不同的表现，而且好像很耐阴。我曾经有一棵种在比较阴的地方，它的花开起来就颜色比较淡一些，但是花量还是很大的，它即使在冬天也还在开，基本上是一款春天开的最早冬天开的最晚的一款。我这一棵算是开的比较晚了，好像自己种了一年以上它的开花时间就要晚一些，但是花量会大很多。我每天起来的时候太阳已经升高了，所以拍的颜色都有一点点偏粉，可能最好拍的时间是下午3-4点钟以后。给大家看一下远观的效果，你看现在有不少花在开，但是最亮眼的还是北极蓝，可能我没有放大看不清楚一下，如果从远处看绝对是应该多种北极蓝。我现在 zoom in 给大家看一下，右边那颗白色的是保罗二世，也挺香的。现在北极蓝从它边上走过的时候就特别香，一般我是不凑近闻花的，但是如果是真的很香，那我走过的时候就会闻到。只有几颗能够达到这个效果，当然在花量足够大的前提下，所以我觉得明年我要在这山上多种一些北极蓝。其他的花色你看下面这一颗是 Blinda Splash 也还不错，已经这么多天了。上面有一颗叫 Bolero， 那一颗是我最不推荐的，它好像非常不适合和秀博士真木可能做的树叶，可能跟这个蔷薇不融合。我买了3颗，去年2颗，今年1颗，我给了他2次机会都不行，刚开始好像还可以，后来越长越差。